哦吼，猪哥搞空调又来搞辣空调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猪哥。嘿嘿，安装一台空调最累的步骤也就是打孔、打水钻孔。但是公寓的老板想省一点费用啊，他自己把水钻孔给打了。嘿嘿，我觉得每一个安装空调的师傅都不情愿打孔的。但是这个公寓的老板他自己把孔打了，唉，太舒服了。虽然老板没有给我们挣打孔的费用啊，但是老板却要给我们挣加铜管的费用。这台空调安装在客厅需要加长4米铜管啊 ，beautiful。这栋楼现在慢慢在改装成公寓，公寓老板他是分批来买空调的，有时候是买1台2台，就是这一套装修好了就先买过来装这一套的，那一套租客退租了，然后他就装修那一套的，改成公寓。现在我们来装的这里就是已经在装修好的，这里陆续都需要过来安装空调啊，可能今天过来安装1台2台，可能过2天又过来安装2、3台这样子，反正今年都陆续都要来装。而且这里的空调全部都非常的好安装，空调外机安装没有任何一点难度。现在可以挂内机了，内机的话先挂上去，因为铜管要穿过2个墙孔，先把原装的管穿到阳台外面，后面再出去焊接4米铜管上去。如果是在室内把铜管焊接上去了，那总长度就7米，7米的话很容易折弯它。来看一下，这就是老板自己打的孔，把墙壁弄得那么脏，哎呀！铜管从客厅穿进这个房间，还要穿出外面阳台。嘿嘿，这都是老板自己安排的，不关我的事哈。我们给老板提过建议，就是客厅的内机打背出管，打个孔背出管，然后铜管穿出外面厨房这里，再穿出阳台，这样子房间就不会那么难看了。但是老板不接受我们的建议，他要求我们怎么装就怎么装吧，反正保证不漏水不漏水肿，那就 OK 了。现在就要把铜管扩一下口，准备要焊接上去了。还记得以前都是用一把尖嘴钳就破铜管了，哎，想想现在全部都是用电动工具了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叹无忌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半欢乐，一半散了，再对烈酒诉衷肠，只能说旧时光。铜管焊接好了，现在把加好的铜管包好，然后穿出外机位置那里，那就可以装外机了。铜管就从防盗网的空隙这里穿下去就可以了。这下面那里是一个大平台，相当于这里只是2楼而已。哎，漂亮！一转眼我搭档都把支架打好了，就可以装外机了。叹无忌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半欢乐，一半散了，再对烈酒诉衷肠。外机也装好了，抽一下真空就可以了。空调已经在4机了，每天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又多彩。